零食很忙，赵一鸣零食 1.9 万家门店，463亿流水，量贩零食冲刺上市，谁在赚钱，谁在扛雷？这2年，如果你在任何一座3线以上城市生活过，大概率都见过这样一种店，招牌亮得刺眼，装修统一，货架密到让人眼花，零食饮料堆成小山，价格低到让人下意识多拿2包。他们的名字也很直白，零食很忙，赵一鸣零食，以及他们合并后的新名字明明很忙。现在这家公司把自己推到了一个更亮的地方，冲刺港交所上市。根据招股书披露的数据，门店数量约 1.9 万家，年营收 463.71 亿元，覆盖城市全国。从规模看，它已经是中国量贩零食赛道里真正的巨无霸。这么大的体量，这么便宜的商品，钱到底是怎么赚的？9.9元薯片背后的真实账本。我们从一包最常见的商品说起，一包标价9.9元的薯片，你拿在手里会天然觉得自己捡了便宜，但在招股书里，这笔钱被拆得非常清楚。公司整体毛利率约 9.7%， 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付出的9.9元里，约 8.9元直接变成商品成本，真正留在整个体系里的毛利只有1元左右，而这1元还要继续被分掉。2. 加盟商为什么越来越难赚钱？很多人以为量贩零食是加盟商暴利，但现实恰恰相反。从总部到加盟商，这1元毛利还要承担全国物流与仓储成本、仓库租金、损耗、总部人员与系统费用，真正落到加盟商这一端的，往往只剩下几毛钱的空间。而加盟商要承担的却是最重的房租、水电、人工、库存压力、过期风险。你在网上看到的吐槽并不夸张，忙1个月算下来可能只够交电费，这不是个别现象，而是模型决定的结果。3. 总部也不轻松，流水很大，利润很薄。那总部是不是赚得盆满钵满？从数据看并没有，公司净利润率约 2.3%。 换句话说，100多亿流水，真正落袋的纯利润只有几个亿，这对一家近2万家门店的公司来说并不宽裕，甚至可以说非常吃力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加盟商不赚钱，总部也不暴利，钱去哪儿了？4. 被挤到角落里的是最上游的工厂，答案在产业链的最上游。量贩零食最核心的一句话是砍掉中间商，直接对接工厂，但落到现实往往变成了极限压价。对于工厂来说，这是一个典型的两难选择，不接单，产线停摆，现金流立刻断；接单，价格被压到极低，利润几乎消失。在这种模式下，工厂靠规模换生存，风险全部前置，利润空间被彻底榨干，这是整个模型能成立的关键燃料。5. 真正的赢家不是零食，是资本。如果把这条链条拉直来看，工厂利润被压到极限，加盟商承担风险、微利甚至亏损，总部高流水、低利润、强扩张，消费者短期享受低价。那谁在赚钱？答案其实并不复杂，早期进入的资本。这类模式的核心目标从来不是把零食卖好，而是在最短时间内堆出一个足够大的体量送上资本市场。一旦上市，股权估值放大，早期投资者可以高位退出，故事完成闭环。至于门店未来能不能活得舒服，并不是他们最关心的问题。6. 当利润薄如纸，最先被牺牲的是什么？答案往往只有一个：安全与质量的冗余空间。当每一分钱都被算到极致，原料有没有可能再降一点？物流该不该全程冷链？快过期的库存是退回还是低价消化？招股书里有一个容易被忽视的数据，存货规模高达 24.9 亿元，并且仍在增长。这通常意味着销售节奏开始放缓，压力向加盟端转移，管控难度急剧上升。当门店数量接近2万家时，任何标准化监管都会变成一张不断被拉大的网，漏洞只会越来越多。7. 更危险的是失控的扩张速度。2年半时间，门店从2000家增长到 1.9 万家，平均下来每天接近20家新店，这带来的不是繁荣，而是内卷。同一条街前后开2家，客流不变，单店收入下降，老加盟商被新加盟商稀释，但对总部来说，门店越多，出货越多，报表越好看，故事越完整，这正是资本最喜欢的节奏。8. 上市不是终点，而是分水岭。港交所的终生对不同的人含义完全不同，对资本阶段性胜利，对加盟商更残酷的效率考核，对产业链从业者风险集中释放的开始。当市场从增量竞争进入存量搏杀，当门店密度接近饱和，当消费者对低价刺激逐渐疲劳，这个模型必须回答一个问题：如果不靠继续扩张，
它还能赚钱吗？写在最后，量贩零食并不是原罪，它确实提高了流通效率，也让价格更透明。但当一个行业的利润被压缩到极限，当增长完全依赖扩张，当上市成为唯一的阶段性目标，那么这场狂欢就更像是一场时间差游戏。等音乐停下来的时候，不是所有人都有椅子，而我们拆开那包廉价零食时，真正该问的或许不是值不值，而是这份便宜最终由谁在承担。